好，各位同学，接下来我要教的这个工具叫做时间位移工具。记得我们平常都是要使用选择工具。那不管你用任何工具用完之后呢，最好马上切换成选择工具，这样子才不会忘记怎么操作。好，那时间位移工具点下去之后呢，这个声音的轨道它是从0秒开始就可以播放，那我们就可以移动这个音波呢，可以移到我们任何想要的位置去。这个就叫做时间位移工具。那这个工具有什么用呢？我们要示范它的用途之前呢，一定要先来练习。我们接下来再载入、汇入第二个音讯来看看哈。那我们第二个就汇入水晶音乐。那一样，这个可以把它拉小一点免得你的大小太大了不好观察。那首先我们看一下，现在有2个声音的轨道，这个叫做音轨音轨。那我们在这里开始播的时候呢，因为上面没有声音，只有这2个有声音，所以我们来播播看。这时候你只会听到水晶音乐而已。你只会听到第2个音轨的声音。那如果你是从这里开始播呢，上面有音乐，下面有音乐，它2个会同时播放。那我们来播放看看。快快乐乐的超级大声，对不对？那很大声，我们就要调整这2个音乐的比例，不然你下面呢根本听不到，因为上面太大声。那要用什么工具？还记得吗？用波峰工具。点下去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去调整这个音量的大小。把这个调小一点，才听得到这个的声音。那我们再来试播看看。快快乐乐地向前行，不怕风。好，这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听得到2个音轨的声音了，这个就叫做时间位移工具。各位同学现在可以自己试试看。